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零点娱乐资讯。双世宠妃八王叶邢昭林和梁洁主演的《双世宠妃2》已经正式杀青了。但是你们知道吗？邢昭林又有一部新剧《强风吹拂》在5月28日正式官宣开机了。而这次搭档主演的是凭借热播网剧《班长大人》而人气大增的李凯欣。邢昭林这次将会在剧中挑战出演一个内心充满伤痕、活在记忆枷锁中的忧郁青年。大家是不是很期待邢昭林的精彩诠释呢？该剧已在拍摄当中了，预计将于年底或明年上映。